我真的没有见过那么大的中央空调，他还自称是暖男，真是太不要脸了。他是追我的一个男生，他对他认识的女生都是以一种暧昧的关系去相处，别人叫他帮忙他都会去。你说这不是中央空调是什么呀？他到底把我当成什么了？你先约他出来，我看一下什么情况。我给他发消息吧。哈喽，帅哥，我问一下，你是叫小胡吗？我是怎么了？是雅琪委托我们过来的，知道你最近好像在闹一些矛盾，他是想让我过来找你聊聊。没有矛盾吧？他找我过来是帮忙的，他在哪儿呢？现在你去找他。你到底什么意思啊，小胡？什么意思啊？你找我出来不就是帮忙的吗？你跟那么多女生暧昧有意思吗？是不是所有女生叫你去帮忙，你都会去帮啊？那他们就需要我帮忙啊！而且我觉得助人为乐也挺好的呀，就是只是显得我比较暖而已。那你这不是中央空调吗？你怎么不帮男生就帮女生呢？我觉得大男人有什么可帮的？肯定只有女生才需要帮忙呀。你真是中央空调啊！你是不是觉得所有女生都需要你去暖一下？如果需要的话，我肯定会帮忙的。那你闺蜜我不也帮了？我警告你啊，你别打我闺蜜主意。你在哪儿？有什么事咱们当面说行吗？听完男生的回答，你自己有什么想说的吗？他真的太是中央空调了，这种人不是渣男是什么呀？我觉得他可能是误会我了，可能我就是身边女性朋友比较多，就是找我帮忙而已，就是肯定是个误会，还是见面说吧。小胡是大概他追你追了多久？大概2个星期吧。你是什么时候知道他是中央空调的？我朋友跟我说的，要不然我还以为他是个暖男。他也跟你朋友发同样的信息了吗？对啊，我才发现他跟所有人都是这样。为什么对所有女生都那么好？每个女生要你帮忙，你都会去。我觉得大家都是朋友嘛，因为我们关系比较好，所以说你朋友有事的话肯定要去嘛。那你把雅琪当成什么呢？雅琪的话，我对她是有一些好感，其他女生我也有一点点，毕竟雅琪现在没有答应做我女朋友，要选一下。哎，雅琪，你干嘛呀？这咱们好好的吃个人。你这样我怎么跟你好好的？就是个中央空调。不是这么多人呢，咱能回去再说吗？你说你找这么多人干嘛呀？那你做那些事儿了？我做什么事儿了？每个女生叫你去帮忙，你都帮。你现在不在追我吗？你答应我了吗？你要答应我，现在我跟他们不联系，行吗？你能做到吗？我现在追你都多长时间了？你怎么不能对他们好啊？我答应你的话，我肯定。我现在手机都给你，现在答应我不？好，两位先别着急，好吧？问你们几个问题，你们怎么去理解暖男和中央空调？暖男是只暖一个人，中央空调就像他这样。他如果答应我了，我肯定是暖他一个人；没答应我，为什么我觉得只暖他一个？那你这样我怎么答应你啊？好，你冷静，那你承认你是中央空调了？我不是中央空调啊，对吧？他没有答应我啊。不是你都这样了，你还怎么不是中央空调？他要是如果答应我或者拒绝我，我肯定不会这样的。最后问一个问题，就是他没答应你之前的话，你的理解是还可以对其他女生继续示好的，你也有选择的，对吧？我是可以选择，他也可以选择呀。你看他还是这样。好，你们两位都有选择吗？好，冷静，我给你们5分钟，你们自己去单独沟通一下这件事情。接下来是我们的转身环节，如果女生愿意再给男生一次机会的话，在我数3声之后就转身，3、2、1。你这种中央空调，你还留着暖别人？我不需要你这种爱，我需要的是只爱我的人。骗我说渴望的有可能。